距菲律宾80公里，被强占数十年的彭博暗沙，中国借大风巧妙收回。众所周知，我国的国土面积达960万平方公里，排名世界第3，总是有一些国家觊觎我国的领土，例如越南和菲律宾就是典型的例子。20世纪70年代，彭博暗沙因一场台风被越南抢占，30多年后也同样因一场台风被夺回，这是怎么回事呢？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彭博暗沙的地理位置。彭博暗沙位于我国南海南沙群岛内，距离菲律宾也仅85公里之遥，站在这个岛礁上，巴拉望山清晰可见。尽管名为暗沙，但并非完全被海水淹没，是一处礁盘十分完整的椭圆形环礁，环礁南北长 2.4 公里，东西宽约 1.5 公里，面积不大，仅有 2.9 平方公里。每当退潮时，部分礁石会露出海面，其中位于岛礁东北面的马祖岩尤为引人注目。这块礁石在退潮时总能崭露头角，高度达到 0.6 米，成为彭博暗沙的标志性礁石。彭博暗沙是一座环礁，周围的礁石海拔高度相仿，但马祖岩因稍微高耸，故得此名。而在这座环礁之中，隐藏着一个直径约2公里的西湖，面积能够达到 1.3 平方公里。这个西湖底部沙质柔软，水深在29至36米之间。遗憾的是，彭博暗沙缺乏天然的礁门，船只无法直接通航至西湖内部。若想一窥西湖真容，唯有通过人工开凿礁门一途。考虑到目前勘探结果显示，彭博暗沙附近并未发现大规模的资源，且西湖内也缺乏丰富的鱼类资源，因此从经济效益角度考虑，人工开凿礁门似乎并不划算。所以想要探访彭博暗沙，仍需借助小船，相较于那些拥有天然礁门的岛礁，前往彭博暗沙确实稍显繁琐。2. 我国是如何收回彭博暗沙的？20世纪70年代以前，南沙群岛的多个礁盘，包括彭博暗沙在内，曾一度处于台湾的控制之下。在1974年，一场猛烈的台风席卷而来，驻守在敦谦沙洲的守军为避风头，紧急撤退至太平岛。这一空档，越南方面趁虚而入，派遣渔民和军队强行占据了敦谦沙洲，彭博暗沙亦未能幸免，同样遭到了越南的侵占。为稳固对彭博暗沙的非法控制，越南迅速在礁盘上构筑了高脚屋及一系列军事设施，并长期派兵驻守，意图将该岛礁打造成坚不可摧的堡垒。这使得收回岛礁的任务变得愈发棘手。在数十年后的局势出现了转机。进入21世纪初，彭博暗沙再次遭遇了一场肆虐的台风。这场天灾对越南在岛上的设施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驻军生存环境急剧恶化，不得不撤离至更安全的地带。我国敏锐地捕捉到了这一战略机遇，一支船队顶风冒雨，将大量砂石和建筑材料运抵彭博暗沙。我国在原有越南设施的基础上，迅速加固了岛上的基础设施，为长期驻守奠定了坚实基础。到了2021年，我国更是派出多艘军舰，运送浮漂和支柱等材料，对彭博暗沙进行了大规模的扩建，彭博暗沙便牢牢地掌握在我国手中。面对中国成功收复彭博暗沙的事实，越南方面自知无力回天，反应相对平静。但出乎意料的是，菲律宾却突然跳了出来，对中国收复岛礁的行为提出抗议。他们声称，彭博暗沙距离菲律宾本土仅85公里，应属于菲律宾领土。对于菲律宾的无理抗议，我国并未予以理会。毕竟，若以距离远近来判定领土归属，那么整个东南亚地区恐怕都将归属我国，因为这些地区与我国都相距不远。时至今日，彭博暗沙依然稳稳地掌控在我国手中，成为我国南海权益的重要支撑。3. 彭博暗沙的战略价值。从地图上看，彭博暗沙与菲律宾巴拉望岛仅一水之隔，站在岛礁顶端，巴拉望群山轮廓清晰可见。该岛礁扼守巴拉望水道西侧咽喉，这条水道是南海南北航线必经的黄金水道，向东南延伸190公里，便是连接苏禄海与南海的巴拉巴克海峡。该海峡位于加里曼丹岛与巴拉巴克岛之间，是南海航线与南华水道交汇的战略要冲，也是我国通往太平洋及澳大利亚等地的海上生命线。值得关注的是，这里同时处于美国第一岛链的关键节点。美方去年宣布将在巴拉巴克岛扩建军事设施，意图通过监控海峡船只动态，强化对南海周边海域的军事存在。彭博暗沙的地理位置尤为特殊，其礁盘结构完整，
具备开发建设潜力。若实施吹田工程，可打造为南沙群岛重要的物资中转枢纽和战略支撑点。该岛礁周边交织着南华水道等多条重要航线，建成后辐射范围将直抵巴拉巴克海峡，形成对美菲军事部署的有效制衡。再无中俄印大三角，官方首提大三角即将塑造世界新格局。近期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强调了他们对于重启中俄印三方机制工作的强烈愿望。然而莫斯科的地缘政治愿景在面临中印的结构性矛盾和印度的实用主义策略时遇到了重重困难。与此同时，中国正在积极构建一个充满活力的全新大三角模式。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一、俄罗斯的迫切需求。早在上个世纪90年代初，随着苏联的解体，西方国家在国际事务中的主导地位越来越强烈，而中俄印三国都渴望形成一股可以抗衡西方霸权的势力。在这种背景下，1998年，俄罗斯前总理普里马科夫提出了中俄印大三角构想。从2006年开始的10年间，中俄印三国共举行了14次外长级会议。在会议中，三国就外交、经贸、金融等议题进行了广泛而深入的讨论。然而在2017年，这一机制却突然中断，原因在于印度在处理中印边境问题时态度强硬，表示问题未解决前不会与中国恢复正常关系。这一突如其来的变故使得中俄印机制难以继续维持。尽管这一机制已经中断多年，但如今俄罗斯方面却急切地呼吁与中印两国重新启动合作机制。这主要源于乌克兰危机后俄罗斯所面临的国际孤立状况。数据显示，自2022年俄乌冲突爆发后，俄罗斯与西方的贸易额大幅下降，而与亚洲国家的贸易比重则历史性的突破了 70%。 在此背景下，印度和中国作为亚洲两大经济体，自然成为了俄罗斯寻求国际支持与经济合作的关键伙伴。二、一厢情愿的铁三角梦。拉夫罗夫之所以多次呼吁重启中俄印大三角，这背后的根本原因在于所谓的铁三角关系始终未能得以实现，地缘政治因素使得中印关系紧张，而俄罗斯在中印冲突中的立场也变得模糊。对于印度而言，若中俄发生冲突，印度可能会保持中立，甚至乐于观望。多年来，印度与我国在边境地区频繁发生摩擦，同时在国际事务中逐渐疏远俄罗斯并转向西方。这种矛盾成为了印度实现三边机制的障碍。印度对俄罗斯的疏远已有明显迹象。过去10年间，俄制武器在印军中的占比大幅下降，从原本的 76% 锐减至 36%， 取而代之的是法国的阵风战机和美国的反导系统。在俄乌冲突爆发后，尽管印度口头批评西方制裁，但在实际行动上却积极配合美国的要求，将俄罗斯石油精炼后转售欧洲以赚取差价。这一行为暴露了印度机会主义的外交本质。喜马拉雅山脉地区成为了三角关系中最致命的裂痕。尽管拉夫罗夫声称中印边境已达成谅解，但现实却是藏南地区的9万平方公里领土仍被印度非法控制。双方在拉达克的军事对峙时时有发生，这无疑加剧了边境的紧张局势。近期印巴冲突后，印度更是无端指责中国武装巴基斯坦，并要求中方在边境让步作为三边合作的前提。这种将多边机制变为勒索平台的做法，彻底暴露了印度的战略贪婪和短视行为。三、中国的大三角战略。面对这样的情境，中国并未局限于单一的伙伴关系，而是积极寻求新的地缘政治合作伙伴。于是，东盟、中国、海合会大三角战略应运而生。这无疑是中国地缘政治策略的一次重大调整。相较于印度，东盟显得更为可靠。两者间不仅有着深厚的历史渊源，更在经贸领域有着紧密的联系。贸易、投资、基础设施建设等领域，双方都有着广泛的合作。而海合会作为中东地区的重要经济合作组织，拥有丰富的石油资源与庞大的资金支持。中国与海合会在能源合作、贸易往来等方面也展现出了巨大的潜力。一旦东盟、中国、海合会大三角战略得以成型，其影响力将不可估量。首先，一个庞大的产业链、资金链和市场将得以形成，
这个统一市场汇聚了20亿人口，既拥有世界顶级的制造业产业链，又孕育着世界最具活力的科技创新中心。这一大三角战略的成型，实际上打破了西方国家试图通过控制海洋节点来限制中国发展的企图。随着中国与东盟海合会的深入合作，这种限制逐渐变得无力。同时，这一战略的稳定性也有望最终平息亚太地区的地缘博弈战争与大国代理人战争。亚太地区将逐渐取代北美，成为世界上最安全、最充满活力的市场。中国大三角战略的成型，标志着全球格局正在发生深刻的变化。这一战略将从根本上改变延续了上百年的西方主导的世界格局，为世界的和平与发展注入了新的活力。中央批复广西规划，重点打造3大中心城市，多座城市被委以重任。在喀斯特群山及北部湾海岸的交错地带，一场静默的城市突围战正在上演。南宁以6000亿元的 GDP 扛起东盟门户大旗，柳州靠工业孤岛造出全国1/10的汽车，桂林用1.56亿游客的山水流量打破资源诅咒。当中央一纸规划将这3城推上战略高地，广西能否撕掉西部洼地标签，成为东南亚经济新枢纽？点赞关注，深度解析这场地理与政策的双螺旋逆袭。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和关注哦。南宁平原腹地的东盟门户，面积 2.21 万平方公里，常住人口894万，城镇化率 68%， 是广西面积最大与人口最多的城市。2024年 GDP 达到8122亿元，占广西经济总量的 21%。邕江穿城而过，西江支流水系发达，平陆运河贯通后将连接北部湾，形成河海联运网络。中国东盟铁路枢纽，南昆铁路直通昆明，无为国际机场航线覆盖全国。1小时交通圈串联钦州港与防城港，中国东盟金融城入驻企业超550家，数字经济增速连续3年超 12%， 农业以茉莉花、火龙果种植规模全国第一。周边城市有崇左中越边境城市钦州、北部湾滨海城市防城港、边海风情城市北海和马山县。以北部湾港口群如钦州、防城港、北海为主轴，整合边海与民族文化资源。作为北部湾城市群核心，南宁以一主四副空间布局，整合北部湾港口群资源，打造南北亲防发展轴。通过平陆运河联动钦州港，水运成本预计下降 30%， 推动河海联运突破3亿吨运力。2025年建成6大对外陆路廊道，强化与粤港澳大湾区交通联系，空港经济区规划国际物流中心。柳州，喀斯特中的工业孤岛，面积 1.86 万平方公里，喀斯特枫林占比 65%， 工业用地稀缺，常住人口415万，城镇化率 71%。2024年 GDP 达到2950亿元，工业占比 58%， 汽车产量占全国1/10。柳州穿城形成湖城地貌，龙江、榕江与洛清江再次交汇，地表水质量连续5年全国第一。交流铁路、黔桂铁路交汇，白莲机场通航全国，3小时高铁覆盖广西全境，周边还有河池、有色金属原料产地来宾、蔗糖工业湖南永州和贵州都匀，依托西部陆海新通道联动河池、来宾及跨省城市，强化工业与资源协作。依托西部陆海新通道，柳州向西北经河池延伸至贵州，承接珠三角产业转移。比亚迪电池工厂带动零基础学徒月薪3000至5000元。螺蛳粉产业链日处理快递超200件，形成工业加文化双轮驱动。新能源爆发，2025年投资438亿，重点推进50龙行工程，新能源车产能扩张至年产15万辆，零部件本地化率提升 60%， 优必选机器人超级工厂落地，目标年产智能服务机器人2万台，工业机器人渗透率提升至 40%。桂林，山水经济的逆袭密码。面积 2.78 万平方公里，喀斯特地貌占比 70%， 漓江流域为核心景区，常住人口495万，城镇化率 53%。2024年 GDP 约2517亿元，旅游业贡献 75%， 游客量 1.56亿人次。
漓江桃花江交汇形成山水画廊，海拔2141米的猫儿山是华南最高峰。贵广高铁接入粤港澳3小时生活圈，两江国际机场通航国内主要城市，周边城市有阳朔、贺州、龙胜和湖南永州，以阳朔、贺州为文旅双河，激活湘桂走廊历史纽带，拓展喀斯特加康养跨省合作，联动贺州黄窑古镇、梧州骑楼城，打造粤港澳后花园。民宿托管模式让闲置农宅年租金超5万元，砂糖橘直播带货单场销售额破300万元，形成流量经济加生态变现新模式。推进桂林至阳朔旅游轨道交通，争取东盟10国旅游团免签延长至30天，提升国际化服务能力。目前南宁的金融峰会、柳州的智能工厂、桂林的民宿集群正以铁三角格局重塑区域经济版图。平陆运河贯通后，南宁至钦州水运成本降 30%， 柳州成西部陆海新通道物流节点，桂林接入粤港澳3小时圈，南宁跨境产业链，柳州新能源车，桂林康养经济形成差异化互补。目标2035年3成 GDP 总量突破 1.5 万亿，桂林 40% 禁建区，柳州工业用地稀缺，南宁首维度不足，需要在增长和保护之间寻求平衡。中央批复河南高铁规划，重点打造4条高铁，多座城市迎来新发展。中央重磅批复河南高铁规划，重点打造4条战略高铁，构建米字形高铁网核心骨架。这些钢铁动脉将重塑中原经济地理格局，为城市发展注入强劲动能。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4大高铁的战略意义与区域影响。在观看的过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雄山高铁贯通京津冀与长三角的黄金走廊，北起雄安新区，纵贯山东聊城，跨黄河进入河南商丘，进入商河杭高铁，全长552公里，其中河南段的长度为26公里，设计时速为350公里。商丘市地处豫东平原，地势平坦，常住人口773万，属暖温带季风气候，农业占比超 15%。2024年的 GDP 达到 3272.27 亿元。作为京港台通道的关键段落，雄商高铁连接雄安新区与长三角城市群，打通豫东平原与京津冀、山东半岛的交通屏障。商丘市凭借此线晋级河南首个十字形高铁枢纽，预计高铁站年客流量将从现800万人次增至2000万人次。2. 平洛州高铁激活豫中平原的资源引擎，横贯豫中平原，串联平顶山、漯河与周口3座城市，全长199公里，设计时速350公里。2026年建成后，将实现郑州1小时通勤圈全覆盖。线路直穿中国最大盐矿待业县，其储量达3300亿吨，同步建设铁路专用线连接周口港，形成高铁加水运多式联运体系。煤炭粮食运输效率提升 40%， 漯河中国食品城借助高铁物流网络，辐射半径扩大至800公里，预计年产值增长超200亿元，双汇等龙头企业运输时效提升 50%。周口农产区3小时直达长三角市场，鲜活农产品损耗率降低 50%， 平顶山尼龙新材料产业运输成本缩减 35%， 助力打造1000亿级产业集群，预计带动就业新增10万人。3. 南信河高铁突破豫南山地的发展天堑，纵穿南阳、信阳至合肥，全长451公里，其中河南段的长度为261公里，设计时速350公里。2023年底启动控制性工程，预计2028年通车。南阳地处南阳盆地，其总面积 2.66 万平方公里，常住人口 949.7 万。汉水流域滋养农业，年降雨量 703.6 至 1173.4 毫米。2024年地区生产总值 4879.08 亿元。信阳是大别山北麓丘陵地貌，平均海拔在200米。亚热带向暖温带过渡气候，水稻种植面积占全省的1/3，其总面积18916平方公里，常住人口604.8万。2024年地区生产总值 3073.36 亿元。线路穿越桐柏山隧道群，其最长单洞达到了 12.6 公里，采用生态敏感区绿色施工技术。
建成后，南阳至合肥通行时间由7小时缩至2小时。预计信阳东站年客流量将从600万人次突破1500万。信阳毛尖鲜茶4小时抵沪，物流时效提升70%。南阳光电产业直连合肥新型显示产业集群，预计形成500亿元级跨省产业链。4. 沪南高铁豫西通道重塑玉溪山地的经济脊梁。纵贯焦作、洛阳、平顶山和南阳这4座城市，全长386公里，设计时速350公里，其中洛阳至南阳段预留时速为400千米。2024年启动焦作至洛阳段建设，计划2030年全线贯通。焦作总面积4071平方公里，常住人口为352万，其地貌为太行山南麓冲积平原，煤炭储量占全省的 19%。2024年地区生产总值2369.2亿元。洛阳的地貌为伊洛河盆地四面环山，年降水量600至800毫米，其面积15230平方公里，常住人口为707.9万。2024年地区生产总值5818.6亿元。串联豫西3大产业带，焦作装备制造、洛阳重工业、平顶山能源、南阳光电，同步规划重载货运专线。滦川木矿运输成本直降 40%， 年减少重卡排放120万吨。洛阳龙门站年客流量预计会从2800万人次突破5000万。冀煤外运新通道带动豫西工业走廊产值增长 15%， 助力洛阳建设万亿级先进制造业基地。4大高铁全面建成后，河南高铁里程将突破3000公里，形成123出行圈，省内1小时通达，周边2小时覆盖，全国主要城市3小时抵达。高铁经济带预计带动 GDP 增长 1.2万亿元，沿线新增80万个就业岗位，周口港集装箱72小时通达21个沿海港口，南阳晋升中西部唯一5项高铁枢纽，预计年过境客流超4000万人次。中央批复山西高铁建设，5条高铁纳入国家规划，多城迎来新发展。山西省作为我国的能源大省，其地理位置处于群山环抱之中。湖北省的京津高铁通车后，成为全国第10个市市通高铁的大省，而中部地区的6个省份中，也只剩山西省还未达到市市通高铁。但近年来，它在交通上努力寻求改变，目前又有5条高铁纳入国家规划，至此山西也将达到市市通高铁的程度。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雄安新区忻州高铁。雄忻高铁是我国8纵8横高铁网京昆通道的重要组成部分，是一条从河北雄安新区通往山西忻州的高速铁路，全线长度在342千米左右，其中在山西境内的长度达114.9千米，设计的速度在350千米每小时。预计会在2027年建成通车，建成通车后，太原市到北京约2小时就可抵达。忻州市位于山西省中北部，境内山岳纵横，地貌多样，主要有山地、丘陵与盆地，其总面积约 2.5 万平方公里，约有 263.47 万的常住人口。该市的农业产业多样化，包括了杂粮、果蔬、中药草和畜牧业，其中最具有资源优势的特色产业就是杂粮。另外，在工业上还有7大支柱行业，包括了煤炭、冶金、电力、焦炭、化工、装备与建材。2024年的生产总值 1343.4 亿元，相较于2023年的 1443.6 亿元下降了 2.2%。雄忻高铁开通后，山西省将北通蒙古，南接长三角，东承京津冀，形成辐射全国铁路的快速客运新通道。不仅会方便沿线的人民出行，还将促进区域经济社会的发展，对服务京津冀地区的协同发展战略实施具有重要意义。另外，它还是山西省第1条设计速度在350千米每小时的高铁。2. 吉宁、大同、原平高铁。吉大原是一条从吉宁经大同至原平的高铁，连接了内蒙古自治区乌兰察布市和山西省的忻州市。
这条铁路的全长大约309千米，设计的时速为250千米每小时。这条高铁项目的投资在339亿元左右。2021年11月全线开工建设，2024年12月31号已开通经营。至此，使山西实现了高铁的南北互通，全面打通京津冀、关中与蒙中地区的大通道。大同是我国的煤都，城市内有632平方公里的面积都含煤，目前已探明储量达到了376亿吨。作为我国9大古都之一的城市，城市内拥有众多古迹，包括云冈石窟和大同古城等，使其成为国家重点发展的旅游城市。大同市与晋、冀、蒙3省区交界，遏制了晋、冀、蒙的咽喉要道，有着北方锁钥的称号。全市总面积 1.42 万平方公里，有310万的常住人口。2024年的生产总值完成 1802.5 亿元。吉大原高铁通车后，从呼和浩特至大同的高铁动车最快运行时间从原先的 2.6 小时缩短至 1.2 小时，从太原至大同的时间将从 1.8 小时缩短至 1.3 小时，人员往来将会更加便捷。吉大原高速铁路起自乌兰察布站，经山西省大同市、朔州市、忻州市，接入原平西站。山西省朔州市也彻底结束了没有高铁的历史。3. 太原绥德高铁。太绥高铁与上述2条铁路有所不同，目前它正处于规划阶段，是一条连接山西省太原市与陕西省绥德县的高速铁路。这条高铁的总投资可达310亿元，全线长度在296千米左右，其中在山西省境内的长度为 240.98 千米，设计的速度在350千米每小时。太原市地处大陆内部，属于暖温带大陆性季风气候，不仅昼夜温差大，其降雨量不仅少且较为集中。另外，市内的地势北高南低，全市总面积6988平方公里，常住人口543.5万。2024年地区生产总值5418.87亿元。目前，太绥高铁已经正式获得了国家铁路局的批复。正式建成通车后，山西省的吕梁市也会结束没有高铁的局面，而且吕梁至北京的车程将会从5个小时缩短到 2.5 小时。另外，也将有效激活区域协同发展的新动能，可辐射带动吕梁等附近区域融入京津冀经济圈。4. 长治邯郸聊城高铁。长邯辽高铁连通了山西、河北和山东这3个省份。这条铁路全长约299千米，其中山西境内54公里，河北境内188公里，山东境内57公里。这个项目的总投资约503亿元，设计的时速为350千米每小时。处于晋、冀、豫3省的交界处，它前往太原的公路里程达229千米，距离我国首都北京有623千米，其面积13955平方公里，常住人口312.66万。长邯辽高铁的规划建设对于晋东南、冀南与胶东半岛之间的联系进一步强化，不仅有利于强化地区之间的深度合作，更提升了邯郸与长治的省域中心和副中心城市的地位，发挥了其经济高质量发展的重要作用。5. 韩城、河津、侯马、晋城高铁。韩侯晋城高铁将陕西韩城与山西河津、侯马与晋城连通起来。这条铁路目前正在规划论证阶段。晋城市位于太行山的南麓，全市被群山环绕，只有中部区域的地势相对平坦，是山西省东南部的门户城市，其面积约9490平方公里，拥有217.18万的常住人口。2024年的地区生产总值为2409.8亿元。韩侯晋城高铁建成后，将强化晋南与关中平原地区的互联互通。中央批复四川规划，打造7大重要交通枢纽，多座城市被委以重任。中央正式对四川的发展规划进行批复，要在省内着重打造7大交通枢纽，未来将有多座城市迎来新的发展机遇。那么你知道这7大枢纽城市分别是谁吗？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四川省的战略地位。四川省地处我国西南部，简称川或者属，其位置位于长江的上游，它以令人惊叹的 48.6 万平方公里的辽阔土地，稳居中国面积排名之第5位。紧随新疆、西藏、内蒙古和青海之后，地域的辽阔使得四川在东南西北4个方向上都拥有惊人的跨度，
尤其是东西方向，跨度长达1061公里以上。从南到北的距离虽然稍短，但也达到了916公里。四川的边界曲折蜿蜒，与众多省份为邻，包括东面的贵州和重庆，北面的青海、甘肃和陕西，西面的西藏以及南面的云南。这样的地理位置使得四川在青藏高原、横断山脉、云贵高原、秦巴山地以及四川盆地等地貌单元中独树一帜。虽然地势复杂，却也赋予了它沟通西南与西北、辐射东南亚的区位优势。为了进一步发挥其交通枢纽的潜力，四川已在中央批复的规划中明确提出，计划在2035年之前建成4向8廊的战略性综合交通走廊，构建以一主四辅为核心的新型交通枢纽体系。这样的规划不仅继承了四川的地域优势，更预示着其未来在区域交通中的关键地位。通过精心布局交通枢纽，四川省的经济将迎来巨大的飞跃。随着2035年综合交通网络的全面铺开，覆盖45万公里的交通体系将彻底改变四川的地形束缚，让昔日蜀道难行变为蜀道通途。如今，从繁华的成都到直辖市重庆，仅需要1个小时便可到达。而四川内部，从省会成都到各地级市，也仅需2小时的畅行无阻。地市级与县级之间的联系也仅需要3个小时即可抵达。这样的交通网络不仅加强了四川各地的紧密联系，更通过点带面的效应，推动四川各地在各大城市的引领下蓬勃发展，对于我国而言具有深远的意义。2. 四川省着力打造的7大交通枢纽。成都市位于四川省的中心地带，其面积14335平方公里。作为四川省的省会，成都不仅仅是一个城市，更是国际性的综合交通枢纽。该市的铁路、公路、航空和轨道交通网络极为发达，成渝高铁、成贵高铁等主要干线贯穿其中。此外，天府机场作为一座 4F 级机场，提供了直飞至米兰等地的便捷服务，因此成都正成为四川积极构建的重要交通枢纽。